我有时候呢就会错误的理解客户的意思，给客户错误的推荐。很多客户找到我说啊，我就想录个音，自己唱歌，把它录下来，成为一个文件就 OK 了。我去活动现场去把它回放出来，对口型啊，或者说我在家里自嗨啊，都是可以的。但是呢，我给人推荐起步就是电容话筒啊，加娃娃脸，一套1万多。说实话有点扯了啊。今天给大家演示的是这个1299的 Level Go Play 的6路的调音台，它可以满足什么功能呢？我现在加了一点混响，我把它录下来，大家听一下啊。就是我们现在讲话怎么样，录下来就怎么样。一会儿我放个伴奏，简单唱首歌，看录下来是什么样。我现在是用 U 盘，我先演示用 U 盘把它录下来，然后再演示用手机录下来。手机录下来之后呢，你可以用微信去分享，或者说直接抖音直播啊、视频号直播啊，都是完全没问题的。我现在开始录制，当然你插一个好一点 U 盘，像闪碟啊、金士顿都可以。现在开始录制，这是第4秒、第5秒、第6秒、第7秒，我们录10秒就停止。第8、第9、第10，好，我们停止。停止的话，我们现在回放，现在是第27个音乐，我们播放。这是27，当你插一个好一点 U 盘，像闪碟啊、金士顿，录下来是一模一样。开始录制，这是第4秒、第5秒、第6秒、第7秒，我们录10秒就停止。第8、第9、第10，好，我们停止。大家发现，在播放的时候，下面还有个进度条，就说明我们歌曲总共有多长。接下来呢，我就用电脑放个音乐啊，这个是电脑的音乐。我放个音乐，然后就是我唱2句，然后也录个5、6秒，然后大家听一下是不是一模一样。我现在找一个伴奏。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。请将眼角的泪拭去，漫漫长夜里。我现在把它 mute 掉，把它停止，然后我接下来开始回放。我们现在回放一下试试，我把混响关了。然后这是第29个曲目，我们直接播放。29，这是29。录下来的一模一样，这是我的话筒。这进度条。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。请将眼角的泪拭去，漫漫长夜里，未来日子里，亲爱的。当然了，我唱歌跑调啊，大家不要在乎，大家就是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插这个 Type C 录到手机上，大家便于用微信分享啊。我们给大家做一个演示，就这个。当然了，你把这个 Type C 插到电脑上，直接用直播伴侣或视频号助手直播也是完全没问题的。我们先试手机吧，手机更容易分享。我们要连接手机的话，尽量用这种 OTG 线啊。左边呢显示的是连接手机，右边显示的是声卡，这里面是有芯片的。这样的话就可以把手机的声音传给调音台，调音台的声音传给手机，可以直播使用。好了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测试一下录制。我打开一个系统相机，现在是录像，开始录像，现在开始计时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想自己唱歌，我加点混响，就是混响能录下来，那就说明就是从调音台这个 OTG 进的手机。只要我们自己带的相机里面有的话，也就是说我们打开抖音啊，打开我们的微信啊，打开快手啊，都是直接可以直播的。我们现在停止试一下，是不是这个的声音？停止。然后打开，然后我接下来现在开始计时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想自己唱歌，我加点混响，这是混响能录下来，那就说明就是从调音台这个 OTG 进的手机。只要我们自己带的相机里面有的话，也就是说我们打开抖音啊，打开我们的微信啊，打开快手啊，都是直接可以直播的。我们现在停止试一下，是不是这个的声音？好了，刚才就是来自于手机的声音，所以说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这一台可以干很多活。我们刚开始，我们现在录制的这个视频可以直接通过微信去分享啊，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刚才录到 U 盘里的，可以直接插到手机上或插到电脑上，分享给客户啊，或分享给甲方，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所以说这个东西是非常方便。现在这个调音台呢，大量现货，招全国合作伙伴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大家评论区见。